有个叫木心的诗人说，从前的日色变得慢，车马邮件都慢，一生只够爱一个人。Rosie, here's your tip. Just need the money. Thank you for God, my pleasure. 我怎么看你那么眼熟啊？咱们俩是不是在哪儿见过？我看你也挺眼熟的。我想起来了。我也想起来了，你那会儿穿个军装，你们乐队的人拿着乐器盒子，一上车特别扎眼。那就正式认识一下吧，我叫罗云。我叫隋东风。我是风，你是云，咱们俩这就叫风云际会。你不是有男朋友吗？有人跟我求婚了，开心吗？不是一般的心。可是我拒绝了他。你嫌弃我？吃你能叫海鲜吗？隋泰多有归属感啊，是不是中国人？隋泰不是台风水地，是你水台泰哟。从前的日子，我说不清楚是快还是慢。You won't regret it. 不过我的一生，倒是一直和一个女人搅在一起，到现在也总觉得还没和她待够。